这五号台风桑达给上海人开了个玩笑啊，我们都希望他能送到传达室来，没成想他连传达室都不想来啊，这个只是给深城带来了一点点的这个云啊，云海奇观啊，完了之后就不冷不热不痛不痒的一点点雨水啊，桑达已经远离了啊，深沉今天天气恢复平静，白天多云为主，气温在午后飙升极快。上海中心气象台12点40分发布高温黄色预警信号啊，徐家汇、闵行、青浦等地都最高气温都超过了高温线，其中徐家汇站最高温度36度，所以我下午开车出去啊，那高架上面都是交通事故啊，高架下面也凉快不到哪里去，是吧？今天但是又花时间啊，路又堵啊，这个确实是挺麻烦的。所以这个桑达走了，那六号台风翠丝生成，而这个翠丝就比桑达还要弱，还要松散啊，对上海就基本上没有实质影响。下午两点钟，翠丝中心位于冲绳那霸北偏西方向约90公里的东海南部海面上啊，预计这个翠丝将以25到30公里的速度向北偏西方向移动啊，强度变化不大，到黄海南部海面就减弱消散了啊，就是打酱油的这么一个六号台风啊。所以台风过后闷桑拿啊，闷蒸桑拿天又要上线了，简直是这个就没喘过气来啊，气都没喘过来啊，还能有什么东西能降温呢？啊，期盼有一股风，有一阵雨。